渣儿，其实我有点羡慕你。羡慕我啥？天天被追着打。不是，你有妈妈给你缝魂天绫，我连妈妈长啥样都不知道。唉，父王，你要去哪里呀？父王有事出去一趟，你们乖乖在家。啊，有情况，要不然咱俩跟去看一看。我的要求很简单，会养龙，能控水，接受我儿子偶尔闹海。您这是找对象还是找保姆啊？我来考验一下他。嘿，有鱼！这是我们家的待客礼仪，寓意年年有余。阿姨，你能当我妈妈吗？我姐虽然事儿多，睡觉打呼放屁还磨牙，但她帅啊。再帅又怎样？要求一堆带个娃，还不是个二婚男？父王，要不咱们还是单着吧，我不要妈妈了。就是单身贵族多好，自己赚钱自己花，啥事不往心里搁。